天天跟我做，每天1分钟，飞碟1分钟。昨儿个带表弟兜了个风，今天就咳个没完没了，再这么下去，非把肺给咳出来。天气忽冷忽热时，免疫力低下，一得个感冒、支气管炎什么的，就咳的咳个不停。这咳嗽一来，嗓子多半没好受，要是再带着痰，就更不舒服了。想憋住不咳难。随他咳吧，就总在考验肺活量，肺快咳到嗓子眼儿还不够，非得是震得头疼眼花、眼珠子充血，这咳不停，喉不适，老有痰，真是玩命的进行着自带音效的摧残呐！反反复复纠缠不休，就算你再爷们儿，也有想哭的心。所以对付咳嗽绝不能手软，老法子，冰糖雪梨止咳润肺，嫌麻烦喝罐可乐，里面的糖浆也能治咳嗽，不过这都比不上爱舒咳嗽药水，它能同时帮助快速止咳、强力祛痰、清凉舒喉，3效合一，3管齐下，保证你立马摆脱多种咳嗽纠缠，嗓子清清亮亮的，整个人都轻松起来。帮我拿点止咳药。吃了药效果怎么样啊？效果太他妈好了！我咳嗽一下拉一裤子，咳嗽一下拉一裤子，现在都不敢咳嗽了。